发现个好玩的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现在在 Toyota 86的车里，那镜头转过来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是我在86的后座，这个后门板已经就是侧边的已经拆掉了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 C 柱这个，有些人说，奇怪，他的新车买来怎么就会有异音，然后原厂处理不了。讲白了就是原厂的设计瑕疵啦。那你在开车的时候，就会车体会产生震动。那我们来轻轻敲一下，大家可以听到，超大声。这我只是轻轻的拍而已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它的塑胶是直接跟钣金挨着的，所以它一定会有异音出现啦。大家也可以检查一下自己车上是不是有一些异音的地方，就是这种问题呢。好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